近日有网友在九十年代回忆 Facebook 群组开 post 问，搞笑艺人名大家仲记得几多呢？一死已谢天华，赵学而时集之不亦乐乎。其实改艺人名由超级无敌掌门人开始，用嚟介绍嘉宾出场。当年一出大起改名热潮，这个网友一问，搞到啲回忆翻晒嚟啊！网友一人写一句，好鬼热闹嘅啫。开心过睇开心大综艺多多声啦！依家一次过话俾你听。其实明星的得意名好多都是改自成语、谚语、诗词，有些好爆笑的，就好像经一事赛一智，有智者郭富城，日理通马国明，识时务者魏俊杰，吃不到的葡萄是酸圈，柳暗花明安得尊，一日之计在衣裳，举头三尺有黎明，苏有朋自远方来，张生月父踏破铁鞋老觅书，汪明荃不费功夫，一哭二闹三上油压，天下无不散之林夕，一寸光阴百两金，一言惊醒寻半人，铁汉柔情揾扬名，寸金难买揾光阴，狗咬吕洞宾，不识关之斌啊！周郎妙计安天下，陪了夫人范冰冰，三个臭皮匠胜过一个金国亮，野草烧不尽，春风方力申，刹那光辉不是永恒，最咸湿善立文，多情自古空余恨，此恨绵绵梁咏琪，小岛可以移情，大岛便李嘉诚，是不是很开心呢？还有啊，踎低起身邓建云，轻轻松松邓紫峰，英雄所见乐同，周杰伦流转，前言不对大雨，玉树临风，吴京大佬自投罗网，讲钱张感情，踢波先黎诺尔，天下浪子不独李克勤，巨浪卷起诸千雪，谢天谢地谢安琪，周星祠堂多交雨，有些还有现代版的，原本是本是黄德斌，上天鹅太急，现在就变了本是钟培生，上天鹅太急了，还有一九三顾草楼，相当巧啊。有些就关足球事，好像马赛对波图，不过现在有现代版，就是马赛对疆图了，还有蛇丝曼联特约，皇家马德中大战巴塞罗那，有啲改自流行曲，好似只愿一生你克勤，难忘你戒心，我偏偏有恨，春来也秋去，秋官叫人掉眼泪，我堕入罗网，你却再吃便当，关家热就等于火啊，罗家英就等于我，同是天涯罗洛林，曾仍曾照顾过我的感受，待我温柔吻过我伤口。嗱，有啲名咧就是改自广告嘅，好似钱嘉乐排鸡粉、阿乐舒华新力啤、吴江本 OK、许志安全套。还有改自1986年维他朱古力牛奶广告都很经典的，如果太多韩玛丽，朱茵一定没订期，等到朱茵未回来，韩玛丽又不争气，维他朱古力奶有韩玛丽又有朱茵味，讲你啱晒你。